在央视大剧《神话》中出演女主角玉树公主的演员白冰日前在微博曝光了一组婚纱照，并称小维找到了浮生，玉树等到了小川，我终于等到了你，希望我们可以永远这样幸福下去，珍惜感恩。照片中白冰一袭拖地长裙，两人身处花海，时而打闹嬉戏，时而深情拥吻，幸福写满了白冰的脸庞。同一天，白冰老公丁一也通过微博大晒和白冰婚纱照，并用英文表白称我们结婚了， You are the one for me。随着两人的婚纱照曝光，网友在表示惊讶的同时也纷纷送上对他们的祝福。其实如果仔细看白冰的微博，不难发现近日两人在微博中有互动调情。首先白冰老公晒出一张白冰骑摩托车的酷照并称赞帅气，随后白冰转发此微博并隔空调情，队长必须帅，抱完猪头妹哈雷骑起来。据了解，白冰老公丁一是圈内新晋男模，两人已经登记结婚并且开始计划蜜月旅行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